容老將散處庭中，燕鬢一重重。分風無力撩花動，影落水淙淙。紅爐掛鳥雲中，舉目下晴空。羅衣濕汗揮袖重，台搖雨扇引微風。這是一首描寫盛夏庭院小憩的古典原創詩詞。全詩透過細膩的意象，生動地捕捉了炎炎夏日中人與自然在酷暑下的慵懶與閒適。以下為能逐句賞識這幅優美的夏日生活圖卷。容老將散處庭中，燕鬢一重重。開篇將庭院中的百歲老榕樹擬人化，他像一位飽經風霜的老人，在烈日下撐開一把遮天蔽日的巨傘，燕鬢一重重，極其傳神地描繪了榕樹特有的垂掛成林的繁密氣根，營造出一方清涼的庇護所。分風無力撩花動，影落水淙淙。這句寫出了夏日的悶熱與微風的無力。初夏的暖風懶洋洋的，連路邊的花朵都吹不太動。然而當日光穿透樹蔭，花草的倒影投射在庭院的小溪或魚池中，隨住淙淙的流水聲，波光粼粼，畫面由靜轉動，充滿了視聽結合的禪意。紅爐掛鳥雲中，舉目下晴空，轉入對大環境的描寫。作者將天空中的烈日比作一具高高掛起的紅爐，散發着滾滾熱浪。此時烈日當空，天空中連一絲雲朵的蹤跡都沒有。當人抬頭仰望，只有一片蔚藍，清澈卻炙熱的夏日晴空。羅衣濕汗揮袖重，台搖雨扇引微風。最後兩句將焦點帶回人身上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，輕薄的絲綢羅衣已經被汗水浸濕，揮動衣袖時都顯得沉重。在這種極度悶熱下，人也變得慵懶，只是手中有一下沒一下地，懶洋洋地搖住雨扇，試圖招引來一絲絲涼爽的微風。總評這首詩詞對仗工整，意境極佳，全詩精準地找住了夏日午後人在樹蔭下避暑、昏昏欲睡的怡然神態，讀來仿佛能讓人感受到那陣從雨扇中送出的淡淡微風。